接下来你看到的价值21的金银珠宝，都是出自梁庄王和王妃卫士的古墓中，而这些奢华的陪葬品是梁庄王生前送王妃的。王妃在梁庄王死后8年让人挖开她的坟墓，把自己安葬在她的旁边，随她一同下葬的还有梁庄王生前送她的4820件奢华的礼物，可以说是真正实现了生同亲死同穴。王妃卫士本来只是普通公务员之女，在和梁庄王大婚之后，被她宠得就像公主一样。他们在一起的8年2920天里，梁庄王一共给她送了4820件礼物。 也就是平均每天至少1件，就连郑和下西洋巡回的西式珍宝都有。这样的感情也许得到了上天的嫉妒。独宠他一人的梁庄王在30岁的时候得了一场大病就去世了，在母凭子贵的年代，王妃没有生育，而他也并未娶妾。梁庄王病逝后，王妃悲痛欲绝，要求殉葬。皇帝于心不忍，便令魏妃继续主掌梁王府事宜，以抚养梁王两个女儿长大成人。此后8年，他静心抚养，直至两女出嫁。出嫁第二天，他就一病不起，追随王夫而去。 此后，皇帝下令便满足他的遗愿，打开梁庄王的墓，把他们葬在一起。王妃也终于如愿，永远沉睡在了爱人身边。而如今出土的数十亿金银珠宝，让我们知道了当年的梁庄王是多么的爱她。